香港中文大学一向致力于促进学生的全人发展，提升学生的公民责任感及人文素质，培养学生贡献社会的心智。在2011年，大学成立 iCare 博群计划，透过博群大讲堂、社会服务计划、社区研究计划、本地扶贫等项目，鼓励学生反思生活及社会价值。今年10月，博群全人发展中心正式成立，制定明确的学生全人发展目标，在德、智、体、群、美五方面为学生提供广泛且全面的教育，并且为全校各部门的全人发展教育活动提供支援。不知不觉，博群大讲堂踏入第6年了。每年大讲堂都请到了著名的学者、艺术家或公共知识分子，和我们分享他们在人文与社会价值方面的看法。我们希望促进更多的对话，包含与自我的、和与他人的，甚至是与讲者之间的。因此，在这学期开始的时候，我们请到了禅修大师永济明就仁波切，和我们谈快乐之道。而现在来到了学期的尾声，让我们继续探寻内心的不同面向，由蒋勋先生和我们分享孤独之美。蒋勋先生是台湾知名的画家、诗人与作家，1947年生于西安，成长于台湾，中国文化大学史学系艺术研究所毕业，1972年曾赴籍法国巴黎大学艺术研究所，曾任雄狮美术月刊主编、东海大学美术系主任，还有联合文学社长。多年来，蒋勋老师以文以画阐释生活之美与生命之好，写作小说、散文、诗、艺术史以及美学论述作品等，深入浅出地引领人们进入美的殿堂，并且多次举办画展，深获各界好评。而今天，蒋勋老师要和我们谈他赏了一辈子的苏东坡寒食帖。苏东坡当时被贬黄州，在寒食节写下了两首诗，并且创作书法寒食帖。今天在蒋勋老师的导读之下，让我们回溯1000年前的时光，一起从书法中看苏东坡的美学，领略人生感悟。现在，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蒋勋老师。谢谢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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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大家参加今天这个讲座。本来我只想讲一件在台北故宫的苏东坡的书法，叫《寒食帖》。那这件作品是苏东坡等于在下放黄州的时候唯一留下来的一个真迹，就是他写的两首诗的草稿。那《寒食帖》也被称为中国的行书第三。我们说行书第三，就是说第一名是王羲之的这个《兰亭序》，那第二名是唐朝颜真卿的《祭侄文稿》，那第三名就是《寒食帖》。那很幸运，这件作品在台北的故宫博物院，那所以我想也很难得。我以前在1960年待在故宫读书的时候，我们常常会拿出这个卷子来上课来看，所以我想我就跟很多年轻的朋友介绍这一件作品。可是我想《寒食帖》因为它有一个背景，那这个背景就是大家所喜爱的这一位文人苏轼，就是他一生当中经历了很多的遭遇，特别是政治上的一些遭遇。那《寒食帖》是他当时我想中国最大的一个文字的冤狱，我们叫乌台诗狱，就是因为写诗
得罪了很多人，后来就被加了一个莫须有的罪名，就关在监牢里面100多天，那几乎都判了死罪。那100多天以后放出来，他就在黄州写了这个《寒食帖》的这个书法。所以我也很希望年轻的朋友了解到，就是苏轼这个人，我们都很喜欢他。刚才在后台还跟好多年轻朋友聊，我想中国文人很多，王维是文人，欧阳修是文人，好多好多文人。可是很奇怪，我们常常会想到说，我最喜欢的一个文人，脑海里很自然就会出来一个苏东坡。我想这里面，我们先谈一下，就是文人这两个字的意思是什么？它跟西方我们讲 scholar 或者是讲 intellectual 知识分子学者，我觉得同学们可能会觉得有一点不一样，有一点不同。因为我们说一个学者，他写论文，然后他的做学问功夫很严格，我们叫学者。那一个知识分子去思考一个观念，一个哲学的革命，我们说他知识分子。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觉得文人包含的不只是这两个东西，因为他不只是知识，他有一种生活的态度。所以当我们讲陶渊明是一个文人，是因为陶渊明有一种从生活里面带出来的让你觉得蛮可爱的部分，比如他写《桃花源记》，那里面所 带出来的性情。那在所有大概我们所熟悉的中国的文人当中，苏东坡大概是最有生活的情趣的一个人。就他不古板，他不严肃到让你害怕，那他有他的潇洒的部分啊。等一下我们看一下他的文字就可以感觉。那昨天晚上跟几个香港的作家一起吃饭，大家也觉得说好像都喜欢苏东坡。那我觉得很有趣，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们读苏东坡的诗，明月几时有，把酒问青天，你不用翻字典的啊，大江东去，浪涛尽，千古风流人物，你也不用翻字典的。那更简单的句子，像但愿人长久，简单到你觉得好像就是我口中讲出来的句子，但愿人长久，就他可以这么简单的去讲他自己的生命的一种情怀。那不去用困难的字，也不会用特别特别造作的词汇，那我想会不会因为这个原因，我们就会觉得这个文人跟我们好靠近，好像不只是一个高高在上的文人，也是我们生活里的一个朋友。然后他又这么爱吃，那大概中国的文人能够有一个菜跟他在一起，东坡肉大概也很少，就是你会觉得他生活里面很丰富啊，生活的丰富，不会做学问只是论文到最后不可爱了。所以我一直很感谢，我说这个文化当中有苏东坡，让我们觉得一切的文学艺术知识最后要回到人的原点。如果回不到人的原点，毕竟觉得有点冰冷，有点冰冷。所以我想这些原因可能让我们今天在介绍他最有名的书法《寒食帖》之前，我们对这个人本身多做一点点的了解。对不起，这个有点跳。好，我们先简单介绍一下他的生平，也许大家很熟悉，他是在宋仁宗景佑三年12月19号，这12月19号的生日是他的旧历的生日，所以他等于是隔年1037年的1月8号生在四川的眉山。那大家也知道，他的父亲苏洵也是一个大文人。那苏洵当时因为要去结交很多知识界的朋友，所以其实他的父亲对他的影响反而不像他母亲，因为他母亲成事，几乎他父亲缺席的时候，不在家的时候，都是由这个母亲来带着苏轼带他长大。所以我也感觉到苏轼的生命当中有一个从母亲来的一个比较属于温暖的东西。我想在一个老的儒家文化当中，我们常讲
严父慈母。那严父就是父亲常常是比较严肃的，然后也给你很多人生比较规矩的这种学习。可是母亲不太一样，母亲常常比较温暖，也比较包容。那我不晓得这个东西会不会决定了苏轼后来在成长的过程里，其实对他有一个东西不完全是我们刚刚讲知识性硬绷绷的知识性，而人的人性的部分特别的多。那我也要特别介绍跟他很有关的三个女性啊，就是他的三位跟他的关系最深的女性。第一个妻子王弗，那他16岁的时候就跟苏东坡，19岁的苏东坡结婚了。那这个王弗等于是少年夫妻，你可以想一下，我想跟这个各位同学大概会比较有亲切的感受，就是你们的年龄，19岁、16岁结婚了，然后这个女性跟他度过了青春夫妻的10年，后来去世了。那去世以后，当然我想这个夫妻的情感这么深，也让这个丈夫苏轼非常的怀念她。然后在去世十年之后，她忽然有一天晚上做梦，梦到了王弗回来，就写出了每一个朋友都会最熟悉的《江城子》：“十年生死两茫茫，不思量，自难忘。千里孤坟，无处话凄凉。”我想这个大概我们从小学就开始朗朗上口的句子，苏东坡最动人的句子，而是在他第一任妻子死去10年之后最伟大的一个创作。我常常跟朋友开玩笑说，中国的文人写给外遇的诗比较多，写给原配的非常少有点不公平哈。可是我想原配就是因为在一起觉得天经地义了吧，大概写诗的动机会比较少。可是江城子扳回了一城啊，就他让你感觉到写给原配最美丽的一首诗，十年生死两茫茫。我喜欢这首诗是因为王弗死掉的时候很年轻，然后10年当中苏轼那个时候刚好在做官，然后在政治上奔忙。我觉得有三个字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觉得蛮奇怪，就是不思量。这三个字其实后来我自己年纪比较大了以后，我觉得他好大胆，一个丈夫爱他的妻子，然后妻子死掉，他竟然说这10年当中我好像很少想你，不思量，可是自难忘。我觉得这六个字真是动人。那动人是说，其实因为我们生活里他后来又娶了王弗的这个堂妹，就是王润之，他又有新的生活，有新的孩子，然后政治上又被打压，就是灰头土脸的，所以他也不会说我24小时都在想你。所以你注意一下那个不思量，可是自难忘，为什么10年之后忽然在梦里面回来了。那我觉得他讲话好真实，就是我们今天在悼亡这件事情上，如果我爱的一个人，我会说我时时刻刻都忘不掉。苏东坡的真实跟动人是他在讲真话，他说不思量可自难忘。我想这是比较接近人的真实感情的。有时候我们会觉得文学的东西，尤其因为有 真正的人在背后，很容易作假。那容易作假是反而他不会感人，因为 你就说我分分秒秒都忘不掉你。可是等一下我们看这首诗说不思量自难忘的时候，我觉得也许苏东坡的文学上的核心价值就出来，就是永远以真实作为文学的核心价值。好，第三个跟他刚才讲到第二个就是王润之啊，是王弗的堂妹，也是四川人。那他等于是我觉得他是苏轼三个女性当中最辛苦的，因为这一段时间就是苏轼一直奔波于官场，被很多很多的人陷害，一直包括苏东坡做监牢都是王润之。所以我不知道，我想在座有读中文的朋友大概知道，王润之后来在某一部分蛮受指责，因为在乌台诗狱苏东坡被抓到监牢去，然后接受疲劳审问，王润之在家里面吓得要死掉，就把留下来的苏轼的很多的手稿都烧了。所以很多人说真该死，
不然我们读苏轼的文学会多一点。可是我好同情王润之，我想你没有经历过政治灾难的时代，你根本不知道多么恐怖。就是那个时候每一个人都找苏轼的一句话来开始要判他死罪，然后这个做妻子的在家里面带着孩子，他要抵挡这个政治的恐惧，他把很多信什么都烧掉，尽量不要给苏轼惹麻烦。 我一直觉得王润之所代表的其实是一个非常家庭妇人对于丈夫的那个爱，然后他真的就是柴米油盐酱醋茶。我们也知道苏轼这样的人潇洒得不得了，所以生活里面根本很也照顾不了。所以你读前赤壁赋后赤壁赋，苏轼潇洒的要命，说今天很好，我要跟朋友去游赤壁，是那个老婆王润之给他准备了鱼啊酒啊什么这些东西。那我就觉得这个王润之扮演了另外一个角色，不是浪漫的，因为王弗跟苏轼在一起有一个少年夫妻的美跟浪漫，可是王润之几乎就是每天灰头土脸在忙家务，然后一直到晚年苏轼有另外一个妾啊，就是王昭云。那昭云的故事很特别，我不晓得，我有时候也不太敢讲这一段，有时候用现代的角度很多人会不谅解苏轼。那大家知道宋朝有官妓，就官家的妓院，然后文人常常会去妓院里面，可是跟我们今天的讲的去妓院嫖妓其实会非常不一样。那如果大家看过侯孝贤拍的《海上花》，你大概约略可以了解，一直到清朝《海上花》里，有没有发现《海上花》里面这些妓院叫做长三书院，优雅的不得了，那个名简直以为它是一个大学啊，长三书院，它叫做书院，然后里面有一房一房，记得那个刘嘉玲坐在那边，然后梁朝伟来，他们就是在谈文学的。所以张爱玲也讲过说，我们对古代的妓院不太了解，它并不一定是寻找我们今天所谓性的发泄，因为宋朝古代他们是可以娶妾的，你可以娶很多妾，他其实是在找一个文学上的知己。因为这些官妓要填词要唱歌，所以你的文学要经过他来弹着琵琶唱出来，所以他们变成人生上的知己。因为王润之在家里真的是柴米油盐酱醋茶，他也不会把苏东坡写的句子拿出来唱，可是就有一个昭云。昭云是通常这种官妓是因为家里面可能得罪了啊，政治上不正确，然后被打压，然后这些女孩子就很可怜，就被发配到官方的妓院做妓女歌妓。然后他们昭云在妓院是八岁进妓院就开始学唱歌，学一些要陪文人官场的这些东西。然后他认识苏东坡的时候是12岁。所以我们如果不了解时代的背景，有时候我们很难理解苏轼怎么会要了一个12岁的女孩子做他的妾。那其实我读到那一段的短短的传奇，觉得心里面有一种很大的震动，就是他认识了昭云，那然后大概寒暄了几句，那苏轼就把他写的句子就给昭云，昭云就弹琵琶就把他唱出来，然后好像面带忧愁，那苏轼就问他说，你几岁来这个妓院？他说8岁。那现在几岁？他说12岁。那苏轼就问他说，你在这里快乐吗？之类这样的句子。然后昭云没有回答就落泪，然后苏轼就说，那你跟我走好吗？昭云就点头，所以他就把他带走了，替他赎身。那我不晓得这样的一个故事会不会让我们感觉到昭云后来成为苏轼晚年的一个红粉知己，他们年龄其实当然也相差有一段距离，可是 我相信那个情感我们也很难用一般世俗的所谓小三啊外遇去讨论它。我觉得里面有一个很动人的东西，因为等一下大家会看到昭云后来在苏轼落难的时刻大概是给他最大安慰的一个人，因为他
受过歌妓的训练，他常常会把苏轼写的句子谱成曲来唱。我相信那个对一个落难的文人是最大的陪伴。然后苏轼又很顽皮，常常苏轼他很爱吃，所以他其实肚子很大，常常就摸着他的肚皮就问别人说，你们觉得我肚子里面是什么这样子。你知道旁边的人常常有时候会拍马屁说一肚子锦绣文章啊什么这样，他都摇头，他觉得你们都不了解我。他就问，后来就问赵云，赵云说一肚子牢骚这样，他就哈哈大笑。所以你从这些小小的故事看到苏轼跟赵云真的有一点像知己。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觉得你在人生里有这样一个知己，了解你，然后也可以一语道破你心里面很多说不出来的哀伤的时候，我相信那个依靠的关系非常好。赵云后来为苏轼生了一个孩子，然后就死掉，他也很年轻就去世。临死的时候，苏东坡在他旁边为他念《金刚经》，送他走，然后埋了他，就是六如塔，一切如梦幻泡影露殿，这 六如弄了一个塔来埋葬了赵云。我想这些都是我们了解到苏轼生命当中非常动人的一些小小的故事。好，我想我们对苏东坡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是，他在20岁甚至不到20岁的时候，1057年嘉佑二年，他考取了当时国家考试就是进士的第二名。那我们现在要讲一下这个进士第二名其实对他是一个很大的委屈，因为其实他是那一年的第一名。我们知道古代的考试是把所有要考试的人关在这个房子里面，我们叫入围，就是你不能出去，你在里面3天还可以带个小炉子自己做一点饭吃，然后就写一篇文章，然后那一年的题目就是行赏忠厚之治论，就是请你谈一谈你对国家法律制度应该宽一点或者是严一点的看法。我在年轻的时候读到这一段我一直很感动，因为我觉得我在台湾那个时候我们的作文题目都蛮无聊的。我写过一个很奇怪的作文，我现在想起来就觉得有点好笑，就是说告大陆苦难同胞的一封信。你们绝对不相信我们那个时候中学作文是这样的题目，可是我还拿很高的分数，我觉得好可耻。其实我也不晓得大陆同胞那个时候到底是什么样子，可是我读到这个故事我觉得好感动，是说一个宋朝在国家考试的时候给予一个19岁20岁的年轻人，是说你讨论一下我们国家的法律制度，你发表一下你的意见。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发现因此宋朝出来了一些了不起的知识分子，我们现在想到的欧阳修、范仲淹、司马光全是宋朝，就宋朝经由国家考试出来的人，他对国家有他的抱负，他对国家的制度有他的看法。所以一个19岁20岁不到的年轻人从四川跑到了首都汴京，拿到一个考试题目侃侃而谈，写了一篇了不起的一篇文章，然后别人还在那边抓头想不出要怎么写的时候他已经写完了。所以我们就看到说这一年的两个考试的主考官梅尧臣跟欧阳修都是了不起的人，所以真的风云际会，就苏轼如果碰到一个不好的一个考试官他也完了。梅尧臣就改这个考卷，改考卷，然后这个考卷是密封的没有名字，所以不知道是谁，他就吓了一大跳说怎么会字这么漂亮，有一个卷子字这么漂亮眼睛都亮起来，然后文句这么好，对国家法律制度的看法这么通透，他就觉得这是不得了一个大才子，所以他就不敢改打分数，他就跑去找主考官欧阳修，请欧阳修看。欧阳修看了也吓一跳说这会是谁，因为当时当代的有才华的年轻人他们大概也都有耳闻，因为以前都是世家文化，那也都知道，就觉得这是到底谁，他就猜来猜去猜不到，后来想会不会是他的学生曾巩，也是唐宋八大家之一，他说如果是曾巩我是主考官
那我给我的学生第一名大概会被人家议论，就是要避嫌，所以他就给他第二名。所以我觉得苏轼一开始就好倒霉，就其实他是那一年的状元，可是因为天阴差阳错他就变成了第二名。所以可是我们知道这里面背后有一个很了不起的故事，欧阳修后来这个考卷密封考卷打开，里面是四川来的一个年轻人叫苏轼，他连夜去见当时的皇帝宋仁宗，他说我今年考试已经考完了，我最高兴是看到不是第一名是第二名，是四川来了一个不得了的人，他说这个人对国家的法律制度的这些看法将来会是国家的宰相之才，就是跟宋仁宗讲这句话。那宋仁宗那个时候已经年纪很大，大家知道宋仁宗在位40年，是宋北宋时候最太平的那个年代，那接下来就是神宗的变法。所以后来苏轼到他中年的时候，不但没有像欧阳修预言说他将来是宰相之才，一直落难，一直被政治上打压。这个时候宋仁宗的当年的皇后已经是太后了，听说苏轼被关在监牢就哭了，然后跟年轻的皇帝宋仁宗讲，宋神宗讲说，当年老皇帝在的时候欧阳修曾经觐见他说这个人将来是宰相之才，这句话救了苏轼。就苏轼本来真的要判死罪的，可是因为老太后讲话了，就说你们怎么会把这个人关到监牢去，当年老皇帝在的时候是说他是宰相之才。所以我觉得苏轼背后有很多的故事，有人在陷害他，也有人要保护他啊，就是他也没有想到一个太后最后会讲这句话而救了他一条命。可是我觉得苏轼的故事背后其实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了不起的时代。所以我常常跟朋友招供说我很惭愧，因为我年轻时候别人说你喜欢唐朝还是宋朝，我一定说喜欢唐朝。我想在座的很多年轻朋友大概跟我一样，因为你觉得唐朝好棒啊，那么富强，开疆拓土，那个唐太宗打到高丽，今天韩国就打了6次，可是宋朝每次打仗就输。然后我们在历史里面常常说宋朝国弱民贫，可是现在我觉得惭愧的原因是我觉得我忽略了宋朝军事不强，可是他的文化真是惊人啊！他的文化刚才讲说出来了大概中国历史上最优秀的一批文人，每一个人你看范仲淹的岳阳楼记里面可以把他自己的胸怀讲到这么近这么动人。然后宋朝的皇帝跟臣子之间其实有一个比较平等的关系，宋朝是100多年没有发生很多战争的，我们说他军事不强，可是他用了文化的东西来创造了一个最了不起的时代。今天去台北的故宫，我们看到最好的书法、最好的绘画、最好的瓷器、最好的丝绸都是宋朝，全部是宋朝的东西。那今天宋朝的瓷器不只在中国创造了文化上的巅峰，也是世界文明的巅峰。他敢于不像 唐朝的瓷陶瓷器，我们叫唐三彩，是华丽的不得了的。宋朝敢于只用一种颜色，比如说白色，我们叫定窑，敢于用汝窑，雨过天青，就是单色系的瓷器。因为宋朝，所以今天世界上的瓷器形成了一个美学的风格，就是素雅淡雅的风格。那唐朝全部是华丽的，所以宋朝好像很弱，可是 他的意思是说我不跟你比强大，我不跟你比华丽，我跟你比淡雅。所以如果比淡雅，唐朝就 输了宋朝。所以我想从这些部分也许大家可以去理解苏东坡的生命背后有一个时代，有一个其实在相对讲起来是一个美好的一个时代。所以这是他20岁的时候发生的事情。对不起，这个会跳，我再把它倒回去好了。
这是我非常喜欢的苏轼的一首词《蝶恋花》，这首词也是经常朝云唱给他听的。花褪残红青杏小，我们看到花褪，花凋零了，花枯萎了，我们总觉得是悲哀的事情。在春天如果看到花褪色了，凋零了，可是苏轼的生命里面有一个很动人的东西，他每次看到生命比较悲哀感伤的部分，他会看到说花虽然褪色了，可是你应该看到后面有一个杏花掉了，可是会有一个果实会出来。他让我们看到说春天快要过完了，花都落了，落了满地都是，可是你看到枝头上，你不要悲哀，因为果实又完成了。他看到生命里面一个变化的东西，花褪残红青杏小，燕子来时绿水人家绕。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燕子来时绿水人家绕简直是一幅画，而且简单到这个样子，就这个句子简单到就是春天燕子飞回来了，然后他站在一个丘陵上山坡上，看到绿色的小溪小河流绕着人家，就这么简单的句子，燕子来时绿水人家绕，枝上柳绵吹又少，春天的时候杨花一直在飞，飞絮在飘，这又是悲哀的事情，因为看到花在飘落，可是他要提醒你说，那个种子虽然飘落下来，天涯何处无芳草，了不起的句子。这些每一个花絮飘到任何地方，就会长成新的植物出来，新的生命出来。所以我记得小时候还看过好莱坞的电影被翻译成天涯何处无芳草，就是这么美的句子，就是这几个字里面的动人的力量，就是这个种子飞到天涯海角，它都会长成新的生命。所以枝上柳绵吹又少，可是你不要悲哀，因为天涯何处无芳草。我最喜欢的其实是后面这一段，我觉得应该有导演把它拍成非常棒的电影，因为它用的是电影里面的蒙太奇手法。我们现在讲蒙太奇，就是法文里面的蒙大石，就是剪接。好，墙里秋千，墙外道，墙里面有秋千，墙外面是一条道路，有没有发现这是剪接？就是这个镜头先照墙里面有一个秋千，又照到外面有一条道路，墙外行人，墙里佳人笑。墙外就是苏东坡在走路在散步，墙外行人，这个镜头 又蒙太奇到苏轼，可是又转到里面，墙里佳人笑，因为很多少女，美丽的少女在荡秋千。所以你会发现这个墙是一个阻隔，因为苏轼听到墙里面有女孩子在笑来笑去在荡秋千，他觉得春天这么美好，这些女孩子一定也长得很漂亮，可是他看不到，因为有一个高墙，有一个高墙。所以大家再读一下这个句子，就是墙里秋千墙外道，墙外行人墙里佳人笑，用了四个蒙太奇的手法。那我觉得他漏了一个东西，是我相信他后来爬到墙上去看，因为我们看到说墙笑见不闻声渐悄，就这女孩子大概看到一个不认识的男人爬在墙上看，可能大叫色狼然后就跑了，然后她就觉得好难过，说我没有不好的意思，因为春天，因为这么好的季节，因为听到美丽的少女的声音，我 爬到那个 中大的墙上去窥探，然后这女孩子误会了，说怎么会有一个这样的一个陌生人跑来偷看我们，就跑掉了，多情却被无情恼。 有没有发现，我觉得苏轼里面有一种中国的文人一直不敢有的真性情的潇洒，就是春天青春这么美丽，我去爱一个我觉得美好的东西，可这个东西常常会被误解的，因为大家会觉得你是不是好色。可是我觉得大家自己可以判断，因为其实后来真的有人觉得他好色。对不起。好，我们看一个叫张中素的人在《慈林记事》里面说，东坡宅居惠州，他认为东坡后来下放到广州，
离香港很近的地方了，这个等一下我们还会讲这个故事。宅居惠州，朝云唱蝶恋花，歌喉将转，还没有开始唱，刚刚发声，泪满衣襟，就哭得一塌糊涂，简直唱不下去。那张仲舒就认为说，这首词是苏轼在广州晚年写的，可是我不赞成这个说法。我不知道大家会发现，一个歌你唱了会泪满衣襟，通常是你少年时候唱的歌。我不知道大家懂我的意思，就是我最近唱 Bob Dylan 的 Blowing in the Wind， 我就觉得好想哭，因为那是我中学的歌。就是你忽然觉得40年过去了，所以其实我们会发现，一个歌好像忽然让你觉得，你怎么从青春一下到衰老了？所以我觉得，过去的很多在评论文学的时候，这个比如说张仲舒，他觉得这个故事讲的是苏轼当时晚年写了这个歌，然后朝云把它唱出来。可是我相信不是，我相信是他年轻，因为这首诗里面非常青春，非常青春的感觉。然后你也看到清，一直到清朝有个王凯运，王凯运其实是一个开明文人。可是你看他谈论这首词的时候，《蝶恋花》的时候，他说：“此则意思。”知道意思的意思吗？就是不够正经。我们讲飘逸啊，可是一个文人是要有很规矩的部分的，怎么可以爬到墙上去偷看一个少女，然后要多情却被无情恼，非文人所宜，文人不可以这样子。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觉得苏轼后来其实被很多人打压，是因为他身上太多很潇洒的文人的部分，他敢爱敢恨，他觉得一个美的东西的时候，他就忍不住，他就想要歌颂。可是刚刚讲说多情却被无情恼这句话，不止那些少女误解了他，甚至后来很多谈论苏轼的文学的评论也可能误解了他。因为我们觉得多情就是意思，你做人最好规矩一点。那这些东西你虽然觉得，哎，它很美，可是我尽量不敢讲，我不敢讲出来，因为觉得那是非文人所宜。所以我一直觉得，也许我们在苏轼的身上可以做更多一点点的翻案。我说翻案的意思是说，今天我们会觉得人性上怎么样能够更自由，能够更解放自我，至少在真跟假当中坚持更多一点的真性情。那苏轼所有的多情并没有犯罪，是因为春天，因为青春的美好，使他愿意去歌颂那个生命。可是我们会发现，一个文化里到最后连青春都不敢歌颂了，我相信这个文化是有他应该要检讨的这个部分。就到了清朝末年，一个大学者说这首歌非文人所宜，你们最好不要常常唱，也不要常常听。可是我还是觉得蝶恋花是我觉得中国的文学里歌颂青春非常非常动人的一首词句。好，接下来我们看到苏轼到了接近40岁，然后回想到他在年轻的时候有过一个少年的妻子，曾经彼此这样爱恋，然后他说他寄梦，这首诗是寄梦，因为他梦里面见到王弗回来了，然后他有一点不安，那个不安说十年生死两茫茫，说十年来你死了，你走了，我还活着，彼此见不到面，不思量自难忘，我好像也没有怎么想你，也不是每天都在那边时时刻刻都在想你，可是自然不会忘掉，因为有过生命里这么深的关系，所以入梦了，会在梦中相见，千里孤坟，无处话凄凉。那昨天晚上那个梦里面感觉到一片的坟地好凄凉，然后两个人好像也讲不出话来。那我觉得好动人的句子是纵使相逢应不识，我们如果在中环见到，我们大概不彼此不认识了，因为岁月匆匆，我不是当年的样子了，当年是一个帅哥，现在尘满面鬓如霜，已经头发开始要白了，然后受到政治上这么大的陷害，好像也灰头土脸了。所以
特别去感觉一下人与人最亲的关系最后不能相认，其实讲出了一种荒谬。我要讲的是说，我最近读像杨绛写的钱钟书，他们是非常相爱的夫妻，然后钱钟书先走了，然后杨绛今年去世100多岁，他后来他就说，我现在越来越老了。 我想大家读到他那个写在人生的边上那本书里面讲到说，我想我大概要走了，可是没有悲哀，因为觉得我会去见我死去的女儿跟丈夫，去见钱钟书。可他又开始害怕了。我看到那一段 好感动，他说我应该用什么样子去见钱钟书，因为我跟钱钟书谈恋爱的时候还是一个十几岁的一个女孩，让钱钟书记得的我的样子是十几岁吗？还是二十几岁？还是30岁他们一起在欧洲留学的时候？还是后来50岁左右下放文革受到很辛苦的折磨的时候？还是我现在100岁那个老太太的样子？他忽然害怕说，我应该用什么样子去见钱钟书？我忽然想到苏轼这一句，纵使相逢应不识。我觉得最大的悲哀不是不能见面，是见面以后认不出对方了。其实我也想，我如果有一天要去见我死去的母亲，我应该用什么样子见她？那她记得我的样子是我童年的样子还是少年的样子？他一定没有看过我现在的样子，我应该用什么样子的面容去见他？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发现苏轼的《江城子》几乎变成华人世界永远在教科书里的一首诗，因为这么深情，而这么深情也讲出了真话，就是纵使相逢应不识。我相信我今天跟你在路上相逢，我们会不认识对方了。我觉得那个荒凉的感觉特别特别的强，因为尘满面鬓如霜，因为我们经历了人生不同的东西。好，夜来幽梦忽还乡，昨天晚上怎么会忽然在梦里面回到了四川？因为他们两个人的记忆是新婚在四川结婚，所以回到了家乡去了。夜来幽梦忽还乡，小轩窗正梳妆，完全电影画面。他忽然记得16岁刚嫁给他的那个美丽的少女，早上起来对着窗口阳光在化妆的那个美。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那个真是漂亮的新婚的面容。就是我们今天是在化妆台上，可能是灯光，可是古代因为很少用到灯光，没有电这个东西，那白天也不会点一个蜡烛，所以女孩子一定是对着窗口的阳光在化妆。那19岁的苏轼记得16岁的王弗化妆的那个青春的美，然后这个东西在他的梦里面忽然回来了。小轩窗正梳妆，相对无言，唯有泪千行。那我现在想问大家是说，我都到现在都没有答案，说相对无言这两个人相对是16岁跟19岁的相对，还是昨天晚上已经接近40岁的苏轼跟王弗的相对？我没有答案，可是我觉得诗很有意思，会让你去想相对无言是什么时候相对无言。两个人流着眼泪可是没有话可讲，相对无言唯有泪千行，行料得年年长断树，明月夜短松冈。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们真的在小学时候大家就在读这首词，朗朗上口，中间没有任何难的字，也没有任何难的句子，可是会在你一生当中忽然有一个句子出来，比如说我刚刚讲纵使相逢应不识，可能会变成杨绛去思念钱钟书，可能会变成我去思念我的母亲，它变成一个历史上动人的一个句子。我们讲的千古绝唱是因为那个句子里面承担了人共同的最深的一个情感。那因此如果这个文化里少了这个句子，少了这个文人，少了多少动人的情感的东西。好，所以我想也许用这样的方法去看苏轼在40岁前后的时候最动人的传世名作《江城子》，第二年他的《水调歌头》。
大概今天还能够在流行歌里继续被传唱的，也就是这样的句子，明月几时有，把酒问青天，不知天上宫阙，今夕是何年。一种豪放的年轻的东西，这几个句子会让我们想到李白。李白喝酒总是拿起酒杯就举杯邀明月，就请月亮下来跟他喝酒的。我觉得那种里面有一种豪情，有一种自我的解放的豪迈的东西。所以我一直觉得年轻朋友在年轻时候一定要爱李白。我年轻时候爱李白爱得简直偏执，然后很讨厌杜甫，然后觉得杜甫好啰嗦，老在那边讲小孩没有奶粉了，然后又没有尿布了，这样什么麻鞋见天子，衣袖露两肘，因为他太穷了，太苦了。那可是我跟朋友说，年轻一定要爱李白，然后等到你人生的40岁50岁去对杜甫忏悔，因为你开始知道生活的辛酸，生活的辛酸。可是我还是鼓励年轻人，你就大胆的去爱李白，因为接下来你的生命里可能会有很多的困顿，会有很多的哀伤，会有很多现实的苦难，你再去爱杜甫，国破山河在不一定是你十几岁会懂的句子，那是人生中年以后的苍凉。所以我很喜欢这相差11岁的两个诗人，一个完成了青春的美，一个完成了中年的悲壮。那他在你的生命里面各自扮演不同的角色，所以鼓励一个年轻人少年时候爱李白，不影响他在中年以后能够向杜甫致敬。那到现在我这个年龄大概又是王维了，晚年为好静，万事不关心，就是我年轻时候好讨厌王维这个句子，什么叫晚年为好静，万事不关心，你怎么可以香港发生什么事你都不关心。可是不知道这个年龄真的觉得王维到最后讲出这10个字好荒凉，因为他是安史之乱时候没有逃出去的那个人，安禄山打仗，然后唐玄宗不是逃走了吗，带着他爱的杨玉环就逃了，然后王维逃不出去，不是每个人在1949年都可以逃走的，因为没有办法走，所以他就留在那边了。可是大家知道安禄山要求王维，因为王维是一个大乐丞，管国家音乐的官，说我要做皇帝了，登基大宴皇帝，我要有典礼的音乐。可是这种人都有点草莽，他的部下底下没有很好的音乐官，就逼王维来为我演奏。那王维是一个读书人，当然觉得这是气节有关，我不可以赋匪，对，我们现在的语言叫做说你怎么可以跟匪类去做音乐，所以他就拒绝了。可是后来我们看他真的出来演奏音乐，在安禄山登基的时候，因为不只是你个人的死亡，个人死很容易，是你有一个乐班，一个交响乐团全部的人都要砍头，你要不要出来？所以王维含着眼泪为安禄山登基做音乐的演奏。好，这下惨了，就是腹诽，你没有坚持殉国。后来我一直觉得中国的殉国这件事对文人是好残酷的一件事。然后唐朝中兴回来了，王维就被论死罪关到监牢里面。那幸好他有个弟弟叫王进，密字边一个山西那个进，那王进逃出去了，然后帮助唐朝中兴，所以有功于国家。王进就用他一切的功名保哥哥，说我不做官了，可是哥哥不可以判死罪，王维因此才放了出来。后来就到了陕西蓝田辋川，从此以后晚年为好静，万事不关心。我觉得里面有一种好大的悲伤，就是当一个文人如此被打压到生命在生死一念之间的时候，他完全幻灭，完全幻灭。所以我想刚才讲说少年时候去爱李白吧，等着中年爱杜甫，等着也许有一天晚年去读王维的水流心不静，
云在一举迟，去读他的行到水穷处，坐看云起时。就是一个人已经只活在山水里，他完全不看人间事的东西。那我想文学的了不起是不同的诗句留在你生命的不同的阶段，青春的 passion 激昂，到中年的苍凉，到晚年的一种更大的领悟。所以一个叫诗仙，一个叫诗圣，一个叫诗佛，三个有趣的字。仙是不在人间的，他根本永远在跟月亮讲话，举杯邀明月。那诗圣，圣是要在人间完成自己的，永远是朱门酒肉臭，路有冻死骨，他永远在写让你最痛心的社会里面的现象。那诗佛已经领悟到最后行到水穷处，坐看云起时。所以我想这首诗里面，其实我觉得前面的部分非常的李白，把酒问青天是一个非常李白的句子。可是接下来我觉得他后来的转朱阁，低绮户，照无眠，不应有恨，到后面的时候其实你可以看到杜甫的东西慢慢出来了。然后很惊讶的是说，这些句子我自己如果也写诗我不敢用，因为月有阴晴圆缺，人有悲欢离合，你觉得是诗吗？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觉得，如果在中大的文学校刊上，你会觉得这个人的句子太简单了吧，太平凡了吧。可是我觉得苏轼让我很惊讶的是说，一个大诗人怎么敢用这么简单这么平凡的句子。所以我后来觉得苏轼有一个东西做到了是我不敢做的，是他觉得他的文学建立在普世的价值上。普世的价值是在中秋节的这个晚上，有多少人是跟亲人不能在一起的，他自己就跟他的弟弟不能在一起，可是还有多少人是不能在一起的。所以人有悲欢离合，月有阴晴圆缺，这个事情是没有办法圆满的，其实没有办法圆满，此事是两难的，所以但愿，只好发愿，人生在最大的困境当中，保有最后一个东西是梦想跟愿望，就发愿，但愿人长久。我希望，可是知道人都不长久，只要是愿，它就不是真的。但愿，我希望，我发一个愿，希望人能够长久在一起，但愿人长久，千里共婵娟。我们在不同的地方，可是可以看到同样的月亮。好，所以我们就会发现苏轼在40岁的时候，在《水调歌头》里这首歌里，开始把自己从李白慢慢慢慢的转成了杜甫对人世间的最大的关怀，一种普世的爱在这边开始建立起来。所以我想他会变成到今天流行歌里还在唱，不是没有原因的，因为他还在传唱最普世的某一种价值。好，然后我们要谈到他40岁以后碰到的人生里面最大的一个困境。刚才讲到他19岁，讲到他20岁，19岁结了婚，然后就进到首都京城去考试，然后才气纵横，然后考到第二名，他也知道他应该是第一名，然后他也知道主考官为他特别把他的卷子拿去给皇帝看。我想中大的同学可以想一下，如果今天你的考卷被拿到 港府那边去看，我不知道 你的反应是什么，就你大概有一点得意。好，不要忘记得意后面两个字叫忘形。苏轼那个时候有一个东西他不了解，他不知道为什么每一次外放做官，大家都不要去的地方都派他去，然后他觉得 他不是那个第二名吗？甚至他应该是第一名，那他应该是在中央做官的，怎么老派到地方去，而且常常是偏远地方？那有一些人觉得你有才华是他最大的阻碍。就苏轼可能年轻时候他自己过得很潇洒，他没有想到他的潇洒就是别人的恨。其实他到晚年都没有懂，
他贬到广州、惠州，他就在那边写信给朋友说：“哎，你们知道广州的荔枝多好吃吗？”然后他写了一首诗，叫《日啖荔枝三百粒，但愿常做岭南人》。我因为这个荔枝太好吃了，我真的一辈子愿意在岭南。可是你知道他是被下放，他是被贬官下放到那个地方去，可是他就很开心。就皇帝就更气说，我明明是处罚你，你还那么开心在那边吃荔枝，就把贬到海南岛。我觉得苏轼好像一直没有搞懂，就说你怎么会那么开心。可是在一个不对的社会里，人是对别人开心会嫉妒的，然后嫉妒甚至到最后陷害。所以我觉得苏轼的故事里其实包含着一个民族，当他不够有充足的自信的时候，我觉得好可怕的事情，就是这个人只是要过一个很开心的日子，结果每一个人都要去陷害他，因为你过得太好了。我觉得那个东西其实是苏轼的故事让我最悲哀的事情，就是我们为什么不可以像他在《蝶恋花》里面写的，他去欣赏别人的快乐跟开心，就是你真是美。那你知道在赞美的时候，你自己其实也是美的。因此我觉得苏轼其实是可以是改换这个民族里面一写意里面的一些东西，就是让大家可以共同分享那个春天青春的快乐，而不是嫉妒，而不是到最后变成酸，变成陷害。因为苏轼后来被陷害就是在神宗元丰二年1079，我们叫乌台失域。乌台为什么叫乌台？台是宋朝的政府的部会机关，什么台什么台，那个地方是管司法的，有点像台湾现在的什么司法院。那有人犯罪，尤其是中央级的官员犯罪，就关在那个地方。那个地方有很多的柏树，古老的松柏的柏树，柏树上都是乌鸦，所以有人叫柏台。台湾有一个叫做监察院，监察院现在我们监察委员叫柏台大人，就是因为从这个典故下来的。那上面很多乌鸦，所以叫乌台。那关在那边的人常常是要判死罪的，看到乌鸦更害怕，因为觉得乌鸦是不吉利的东西，每天听到乌鸦在那边叫。所以这个监狱的冤狱的案子叫乌台失狱，是因为写诗而被关起来的。你觉得好可怕，就苏轼最后被抓了以后，关在这个地方100多天，每天每天审问，然后说你的哪一个句子是讽刺朝廷，哪一个句子是讽刺皇帝，哪一个句子是讽刺新法，因为神宗正在变法，在改革新政，你对国家的政治有嘲讽。比如说他写过一个松，他写一个老松树，那松树的根很漂亮，就进到那个土地里面很深，就是老龙入地，这样的句子被抓出来说龙是皇帝，你是不是在诅咒皇帝要死啊？老龙入地，所以完全是莫须有的这个东西。我想这是这个文化里面记忆里面最让人不快乐的东西，就是连文学的创作最后都要被检查到这种程度。那苏轼当然那个时候关在监狱里面心情很不好很不好，他也觉得他一定会死掉，所以他写了绝命诗。写了绝命诗，最有名的是四处青山可埋骨，我在监狱里面，我不知道外面是什么样子，可是有一个窗户，窗户看到一带青山，我想那一个山大概就可以埋我的死后枪毙以后的骨头吧。四处青山可埋骨，他时夜雨独伤神。那这是写给他弟弟的绝命诗，说我当年跟你19岁18岁一起在国家考试，外面在下雨，那我们有点感伤，就说干嘛要去考国家考试，考了以后就要做官，然后兄弟两个分在两地，然后现在遭遇到这种政治上的这么大的痛苦。四处青山可埋骨，他时夜雨独伤神，与君世世为兄弟，再结来生未了因。这是绝命诗，写给弟弟说，我唯一的愿望是与君世世为兄弟，我跟你感情这么好，希望下辈子还做兄弟，我们还有没有了的姻缘，下辈子还要做兄弟。你可以感到那种动人的东西，
就是自己到生命的最后的时候留下来的绝命诗，念念不忘的是他最亲的弟弟，那种情感。好，所以这个时候我们看到在历史上有名的陷害者何正臣、李定、书店说他愚弄朝廷、妄自尊大，八个字，他的罪名是八个字，妄自尊大。我们现在大概很少会在一个大学说这个人妄自尊大， 抓起来关掉，关起来，就是你会觉得八个字好荒谬啊！怎么会愚弄朝廷、妄自尊大，用这八个字去讲一个文人，然后去定他的罪？他不是法律，他变成一个奇怪的一种对人的陷害。所以 我把它列在这里，大家可以也许对我们自己的文化历史做很多很多的检查，就是为什么不可以更自信一点、更开阔一点的去欣赏刚才我们看到的《蝶恋花》、《江城子》、《水调歌头》，就这个文化里曾经出现这么了不起的一个知识分子、一个文人，结果反过来说他是愚弄朝廷、妄自尊大。我不知道应不应该跟大家介绍下面这个，我刚才已经念了最后的四句啊：事出青山可埋骨，他年夜雨独伤神，与君世世为兄弟，又结来生未了因。我说我不晓得要不要跟大家念从开头，圣主如天万物春。你知道这是他绝命诗，他知道皇帝一定会看到，所以他一开始就拍马屁，圣主如天万物春，所以你皇帝啊简直像天一样的，那天就应该包容所有的生命，那你干嘛要陷害我，要把我判死罪？我觉得他还是忍不住。那我们年轻气盛的时候读到这句说苏轼真没骨气，死就死了吧，干嘛说圣主如天万物春。可是我刚刚讲过王润之，我相信一个人在这样的时刻多么想活着，多么想卑微的活着，因为他想到的不只是他自己。大家可以看他后面讲的东西，他在后面讲身后牛衣愧老妻，就是我想我死了没有关系，可是我死了以后，他用了一个古代的典故，就是那个人穷到没有办法生活，所以把那个牛棚里的草拿到身上来盖，那个叫牛衣。所以他写给王润之第一首诗写给弟弟，第二个是写给他的太太，说我对不起你老妻，就是我想以后你要过苦日子了。十口无归更累人，我们家有十口人，这十口都要靠你来，因为 我杀头了，就是你要养家活口。 我忽然觉得在我年轻时候对这个句子觉得怎么可以讲圣主如天万物春，你不能够更有骨气一点吗？我觉得其实有一点幼稚，那个幼稚说我们回不到人的原点，我们回不到对人最大的一种悲悯。就是我大概到中年以后才同情王润之作为一个妻子那个时候多么恐怖，而且要养一家十口人，那种心酸。可是苏轼讲出来了，他说身后牛衣愧老妻，我想我对不起你。那这一句是很多人一直在辩论，就是眼中犀角真无此，因为这句 不太容易懂。那我们看到李一斌的 苏东坡传里面其实讲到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因为苏轼有一个儿子是有一点智障的，那个孩子就是老是被人家嘲笑，邻居啊什么都笑他，那王润之生的，所以那个妈妈也觉得怎么生了一个儿子智障。那苏轼在这里安慰他的妻子说，他你看那个孩子，你不要说他智障，笨笨的，憨憨的，眼中犀角，他那个眼睛长得像犀牛角一样，那个样子跟我很像，他真是我的儿子。我觉得在安慰太太，就说不是智障，他就像最像我。我觉得那个是了不起的，就是说到最后他要安慰王润之，就是他真的就是我的儿子，他最像我的儿子。他没有讲那个聪明的像他儿子，他反而说这个智障的他是最像我的儿子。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觉得我们在讲苏轼的时候，最后我们发现他最动人的部分是对人最大最大的悲悯跟包容，他永远会把那个最受苦的那个部分担负下来，
那这个部分是一直我觉得后来一直读苏东坡的各种传奇传记的时候，我非常感动的部分。我想做父母的，有时候我们生了几个孩子，我们总是要疼偏心那个聪明的、漂亮的、伶俐的。可是我们有时候会忽略到那个老被人家冷落跟嘲弄的，也许他需要最大的爱跟包容啊。所以在这里他讲的"眼中犀角真无耻，身后牛衣愧老妻"，我觉得我对不起你。那王弗至少还有个江城子。有一个给原配的这么动人的诗句，他好像都没有留一首诗给王润之。所以因此我觉得他的第二个妻子所担负的那种生活的辛酸，大概是 最辛苦的部分。好，大家看得出是绝命诗，百岁神游定何处，说我百岁就讲死亡了，大概要砍头了，所以百岁以后 我要交代后事，要埋在哪里。那他听说同乡之葬浙江西，因为他在杭州做官的时候修了堤防，然后当地的老百姓非常感念他，他也听说他在监牢的时候所有的杭州人都在为他拜拜，为他念经，希望他平安无事，所以他说好吧，我死后我就埋在杭州。所以现在大家有没有发现，你去杭州会走苏堤1000年的风景，他盖了一个堤防成为1000年的风景，可是绝对不是为了美丽，是因为当时老百姓生活很辛苦，因为老淹水，所以这个人做官他就想到说，我可不可以盖堤防能够把水利做好，他是一个水利工程，做好了以后因为有文人的性情，所以就跟老百姓说，哎，我们还有一些多余的钱跟力气，我们要不要在堤防上种一棵柳树一棵桃花，一棵柳树一棵桃花，那个才是美学。可是它本来是一个水利工程，所以我一觉得杭州很得天独厚，来了一个白居易，后来又来了一个苏东坡，造成杭州1000年的漂亮。所以 我常常跟朋友说，我最遗憾的是苏东坡后来贬到海南岛，没有到台湾，他到台湾就多一个风景，真的就多一个风景。然后我们也很希望他到香港，对不对？然后他一下船，别人都说你到海南岛必死无疑，因为那个地方简直是个荒岛，要不会活着回来。他下了船就提笔写《天涯海角》，然后你就觉得哇，好棒啊！就是现在你想去海南岛，就是因为苏轼去过了，然后由他写的《天涯海角》四个字在那里。好，我们看一下他的四个儿子啊，苏迈、苏代、苏过、苏屯。苏屯就是最后一个，是朝云为他生的。你可以知道苏屯屯的意思吗？屯就是隐藏，不要出风头，笨笨的叫屯。所以他给他的最后一个孩子取名叫苏屯。然后那个孩子满月的时候，他替这个儿子 洗澡，写了一首洗儿诗，人皆养子望聪明，每个人生孩子都希望他聪明，名字里不是有聪就是有明，不会有笨这个字的。我被聪明误一生，我这一辈子这么惨就是因为太聪明了，所以唯愿孩儿愚且鲁，我希望我的孩子笨一点，笨笨的就好了，无灾无难到公卿。有没有发现他又得罪人了？我觉得最好笑是苏轼永远不知道他得罪人，因为做到公卿的人都气死了。什么叫做无灾无难到公卿？就是 他在写他那个儿子的诗，他只讲真话，说我这一辈子就太聪明了，老讲真话，最后得罪这么多人，然后就这么惨，一直下放。那我希望这个孩子笨一点，笨笨的就好了，无灾无难到公卿，就是 你最好不要受伤，然后可以做到大官。可是你 做到大官的人都恨死你，所以你看到他一直到最后他都不知道为什么他一直下放，一直下放，一直到海南岛，简直没地方去了，就一直往南贬。那因为你太开心，别人嫉妒，然后因为你讲一些话不小心，你又得罪了人。好，后来他就被放出来了。那我特别要讲到是元丰三年1080年，那这里面有一个背景大家可以了解，就是有一部分李定和郑臣他们在害他，就是极力造成苏轼的死罪。
可是不要忘记有一批人一直在救他，这些人司马光、欧阳修，他的恩师，还包括我觉得我一定要讲的王安石的弟弟王安礼。大家知道王安石跟苏东坡是政治上立场对立的，因为苏轼大家都认为他是旧党，因为当时宋朝有旧党跟新党，旧党就认为要比就用我们今天来讲就保守党，那希望对老百姓好一点，那新党是要改革要激进，那王安石是新党，就是要变法，然后要从老百姓里面抽很高的税让国家富强。我们现在讲说我不觉得这哪一个有绝对的对跟错，它是一个平衡，就西方的保守党跟激进党其实是一种平衡，一个很重要的 balance。 那宋朝出现了这个党争是好的，就是它是一个学习，就是怎么样子不要过度激进。那苏轼是在中间，他其实不是保守党，他也不是激进党，可是他会提醒王安石说你现在当政，可是你那个青苗法一下子要老百姓交这么多的税，老百姓会活不下去。然后他也讲了很多实际的故事，就他在过河的时候，那他的那个车夫要拉着车过河，然后他很鸡婆，就很爱多管闲事，他就一直跟那个车夫说你把长裤脱掉，那渡河过去以后再把长裤穿起来，那因为你穿着长裤以后长裤就湿了，等一下你就会感冒啊什么，就讲一堆的。然后那个车夫就不肯脱掉那个长裤，他就一直讲一讲说你脱掉长裤你怎么会这么没有知识。好，那个人后来不得已就把长裤脱了，他看到他大腿上全部是打的伤痕，他就问他说怎么会打成这样子，谁打的，他说因为交不出官方的租税。所以苏轼因此就会去告诫新党跟王安石说你们变法不可以到这个程度，老百姓都已经活不下去了，你们是这样子去折磨老百姓的。那这个时候 我一直觉得苏轼不是旧党也不是新党，他也不喜欢司马光，他有时候觉得司马光一直救他，可他跟司马光就是你真是一个顽牛，就是那种固执的不得了。我觉得他真了不起，就是说他真正是今天一个独立判断的知识分子，他对于旧党的保守他觉得应该要警惕，对于新党的激进他也觉得要警惕。有没有发现这样的人两党都不喜欢他，所以他的倒霉也是因为 他不靠拢任何一边。可是这个时候我觉得他的的确确是因为王安石得罪了王安石新党里的人，最后下到监牢里。可是我刚才提到王安石的弟弟王安礼去觐见皇帝神宗皇帝说你绝不可杀这个人，绝不可判他死罪。神宗皇帝说为什么，我是皇帝，他这样侮辱我，愚弄朝廷，妄自尊大，为什么不可以判他死罪。王安礼讲了我觉得中国历史上最了不起的一句话，他说你杀了他你在历史上是昏君。有时候你读到那一句你会想落泪，因为觉得说我们需要 有人讲这句话，你杀了这个人你在历史上会是昏君。所以这句话是不是影响了神宗不一定，因为还有那个老太后也在帮忙，可是我觉得这句话是重要的。对于这样的一个文化来讲，我们怎么样去尊重能够为自己的敌人讲话的人，就是政治立场不同可是我敢于发言，我敢于把我生命里面最动人的这个部分讲出来。所以我一直要讲说大家都说苏东坡如何被小人陷害，我觉得只讲了一半，有多少了不起的人在为他做营救的工作，一直在拯救他。所以后来放出来了100多天，放出来没有死就贬到黄州。我觉得黄州是历史上最幸运的地方，来了一个苏轼。大家知道之前黄州之前苏轼没有叫做东坡，东坡是在黄州才有的名字，因为他已经没有办法活下去，带着太太带着小孩，然后是一个犯罪的政治犯，所有人都不敢理他，没有薪水，然后当时有一个朋友帮他的忙，就跟军队讲说你们东边那一块坡地没有用，是不是就拨给他，让他们夫妻可以种一点吃的东西养活自己。他从此以后改名叫东坡居士，就是随遇而安。那既然到了狮子山下，那就做狮子山的居民。
就是我觉得苏东坡的东坡这两个字是死去了一个苏轼，活过来一个东坡。他给自己命名东坡，就是我没有名字了，我就是这块土地，这个土地接纳了我，我就叫东坡。然后这一段时间出现了他一生最了不起的作品。所以我有时候好矛盾呢，我觉得对于一个人坐牢，对于一个人受到这么大的痛苦，好像很不忍。可是你又觉得矛盾的原因是，如果没有黄州乌台诗域，苏东坡没有后来了不起的作品。就是你可以看到他后来写的这些《卜算子》《定风波》《临江仙》《寒食帖》《赤壁赋》《念奴娇》，全部在这个下放的1080到1084这四年当中写的。这个时候他站在江边说，大江东去，浪淘尽，千古风流人物，真了不起。因为这个句子你没有受苦你写不出来的。他不再跟现世的人间对话，他开始跟历史对话。好，我想也许年轻的朋友不会知道你的一生有什么东西在后面等你，就是你在不同的年龄要做不同的功课。而这些功课，苏轼绝对没有想到有一天他要做这么难的功课，要做死亡的功课，就是在监狱里怕得要死的那个功课。可是忽然又重新死里逃生之后，对生命的一个巨大的声音开始出来了。所以我下面我很希望跟大家一起看到说，他刚开始的时候住在定慧院，他住在庙里面，连住的地方都没有。后来因为朋友为他申请了那块东坡那块地，他才开始经营东坡，然后还跟王润之老婆吵来吵去，说可不可以种稻，因为要吃饭嘛，可是留一部分种那个粟米，就是可以酿酒，因为他很爱喝酒。就是跟老婆那个时候，就是他到最落难的时候他还是有点顽皮，所以他那个时候其实喝酒喝得蛮厉害，夜饮东坡醒复醉，每天晚上就在东坡那块地方喝酒，喝了醉了又醒过来，醒了又喝，夜饮东坡醒复醉，归来仿佛三更。回到家大概12点，三更半夜了，那家童鼻息已雷鸣，那个时候有一个帮他管门的小孩子睡得打呼打得很大声，像雷鸣，家童鼻息已雷鸣，敲门都不应。有没有发现我敲按门铃没有人来开门，敲门都不应，完全像我们今天手机里传的简讯，敲门都不应，依仗听江声。那既然敲门都不应，我回不了家，那也就算了，我就难得站在门口听那个大江流去的声音。我们看到苏东坡做了一个了不起的功课，是说人生是可以转的。我如果进不了门，我发脾气也没什么快乐，那不如我就听江声流过去。我想苏东坡留在这个历史上给了我们很重要的一个指引，是说我们人生常常可以转念，这条路走不通，我们转一下去走。所以 你发现到黄州这四年当中，苏东坡做了最重要的功课是完全豁达了。那豁达，我们讲达观，它不是乐观也不是悲观，它是超越乐观跟悲观之上。我们人生一定有乐观也有悲观，可是当有一天你知道乐观跟悲观都是你生命里的部分的时候，你会豁达。快乐也好，悲哀也好，它都是你生命的一部分。我们用这个角度大家来看一下他这个时候写的一些句子。好，我们今天选来做寂寞沙洲冷的题目。其实这个时候他是刚刚到黄州，有没有看到定慧院，还住在庙里，连东坡还没有的时候。所以这首诗里面有一种寂寞，有一种孤独，有一种甚至有一点悲愤，却月挂疏桐，漏断人初静，谁见幽人独往来。可以感觉到这个幽人是谁吗？就是他自己。就一个人晚上睡不着觉，你晚上看到中大校园有一个身影在那边一直走来走去睡不着觉，他当然有心事，谁见幽人独往来，因为大家都睡着了，没有人看到，也没有人关心你这么孤独。谁见幽人独往来，飘渺孤鸿影，忽然看到了那个大雁，那个鸿飞过去，所以他把他自己跟那个孤鸿比喻在一起。
惊起却回头，有恨无人省。注意恨这个字，他有恨的，心里面还是好多的恨。我得罪谁了？我为什么要遭遇到这么大的痛苦？为什么关在监狱里，最后这样子审问，几乎要判死罪？所以不要以为苏东坡没有恨，他有恨，他就觉得简直是不白之冤啊，有恨，可是没有人知道。当你的委屈跟恨都没有人知道的时候，他真的是最大的痛苦。可他最后还坚持说：“拣尽寒枝不肯栖。”就是这个荒凉的风景里面的树枝这么枯冷，可是我坚持，我不随便的妥协。啊，拣尽寒枝不肯栖，寂寞沙洲冷。最后飞到沙洲上停下来的那个红，变成他生命里的一个鼓励，说：“我不肯随便的依附别人。”啊，拣尽寒枝不肯栖。你如果在中大毕业以后，这个工作你也不要做，那个工作也不要做，你就跟自己说：“拣尽寒枝不肯栖。”因为我不妥协，我不随便妥协，我有我的梦想，我有青春的理想，我一定要做什么东西。可是你慢慢看到苏轼后来做了转换，可是我不用妥协这个字，你会发现他的转很有趣。我们常常觉得转好像是一种妥协，可是跟妥协又不完全一样。所以我特别把他在黄州四年的句子列出来，就这是最早的，刚到黄州恨还很多的时候。好，你再看下一个，这个时候开始转了，定风波，大家可以读一下他的序啊。3月7号，就是大概春天的时候，沙湖道，他在沙湖道上碰到要下雨，可是当时他们带了雨具、雨衣啊、雨伞啊，可是有人带着这个雨具的人先走了，后来就下起雨来，然后同行皆狼狈，所有一起走的人就被那个雨淋得一塌糊涂，就你被雨淋得一塌糊涂，觉得很狼狈、很难看，一身都湿透了，雨不绝。我不觉得，我觉得蛮好，好难得有机会淋雨。好，你看到它在转，就是以耳随情，没有多久雨停了，天晴了，他就写了这首诗。好，你看他怎么写：莫听穿林打叶声，不要只听那个雨打着竹叶的声音，何妨吟啸且徐行。就是你在一个校园里，所有人正在躲雨拼命跑的时候，你忽然发现其实你可以慢慢走，然后一面唱着歌走，就唱 Bob Dylan 的 Blowing in the Wind。然后你就觉得好像人生其实有另外一个，我接受这个雨，下雨不见得一定是那么不好的，何妨吟啸。注意何妨很重要，就是为什么不啊？为什么不？那如果我觉得雨是这么讨厌的东西，我就赶快觉得自己倒霉很狼狈，被雨淋得很糟糕。可是你转念一下，你可以何妨吟啸且徐行。那手上拿了一个竹杖，穿着草鞋，竹杖蟒鞋青胜马。他以前做过官的，是骑马的，现在没有马了，是一个政治犯。可是竹杖草鞋也不见得不好，竹杖蟒鞋好像比那个马走起路来还轻松一点。好，有没有发现这是人生的选择？就是我觉得没有那么不好。所以德国的哲学家康德一直认为美是一种选择跟一种判断，就是我面前有这么多东西，我要的东西，它是一个选择。那你要什么，其实没有人可以干扰。就是我要竹杖蟒鞋，我不一定要马啊。他其实是在比较这个时候特别讲到说，谁怕一说烟雨任平生啊。他真的怕过，他在监牢里怕死了，其实怕过。可现在他跟自己说，干嘛怕呢？人生怕你还是要过，那一说烟雨任平生。那下面一段是大家最熟悉最美的句子：料峭春风吹酒醒。啊，真的每天都在喝啊。那个微冷山头斜照却相迎，没有想到雨停了以后那个晚霞特别漂亮啊。就是如果有雨具，你说不定你没有办法迎接到这么美的夕照啊，这么美的夕阳的光啊。最了不起的句子出来了：回首向来萧瑟处，我回头去看我走过来的路，也无风雨也无晴。这是了不起的句子。晴天
是我的生命，下雨也是我的生命，快乐是我的生命，不快乐也是我的生命。有一天大概到中年以后会领悟说，你把不快乐全部去掉，你的人生少了一大半。本来就应该回首向来萧瑟处，我走过来的人生都是我的，所以都没有什么不好。甚至连那个100多天在监狱里的那个你觉得人生最不好的东西，其实是他人生里最重要的功课。好，我想这个时候我们看到苏轼有很大的变化，从拣尽寒枝不肯栖，到回首向来萧瑟处，归去也无风雨也无晴，也无风雨也无晴，多么应该常常提醒自己，我的生命里面所有自己喜欢的跟不喜欢的部分，都应该是自己生命里最珍贵的部分。这是我最喜欢的他的句子，夜饮东坡醒复醉，归来仿佛三更，家童鼻息已雷鸣，敲门都不应，倚杖听江声。有没有发现简直是没有任何困难的字？ 我其实很嫉妒，只是不想陷害他就是对一个玩文字的人说，好生气哦，怎么可以用字用到这么简单这么平凡，可是真是好啊，就是家童鼻息已雷鸣，我敢用吗？就是我朋友在那边打呼我都气死了，就还会把家童鼻息打呼声音雷鸣变成这么美的句子，然后敲门都不应，怎么会简单到就是五个字，可是讲的根本就是一个生活里面最简单的事，敲门都不应，就 你按朋友门铃他没有出来开门，你会变成诗句吗？敲门都不应，然后重要是最后可以倚杖听江声，因为每天都匆匆忙忙回家，那今天难得我就在里面进不了家，那我就听听江水声音。大家知道悠闲的闲就是在门口看到月亮，所以不是那天晚上有没有月亮，是你多久没有在门口看到月亮。所以这里面是苏轼的一个提醒，就是说原来人生可以这么好啊！长恨此生非我有，我怎么发现我好像从来这个身体不是自己的，小时候是爸爸妈妈的，后来变成欧阳修的，因为他是我老师，我也很尊敬他，在他面前正襟危坐，然后变成王弗的，后来又变成王润之的，你就会发现，你有没有发现我们的身体一直是别人的，然后后来变成儿子的苏屯的，替他洗澡还要想他将来无灾无难到公卿。那长恨此生非我有，是说我们一直没有想到我的身体竟然从来没有好好为自己活过。如果让你好好为自己活过，你希望活出一个什么样的自己出来？这句话给我好大的影响，也常常会问自己，包括你在大学教书做老师的时候，其实你也就扮演一个老师的角色，可是如果不是老师，我可以扮演什么样的自己？那个自己到底是真相是什么？我觉得是有趣的一个问题。长恨此生非我有，何时忘却营营，每天忙来忙去到底在忙什么东西啊？营营这两个字，你就在纽约在上海在东京所有街头，你就想问这句话说，何时忘却营，为什么都在忙，到底在忙什么？那有什么东西是比这些忙碌还要重要的东西，为什么找不回来了？长恨此生非我有，何时忘却营营，可是有没有发现是因为敲门都不应，所以才有这么后面的结果。你如果进了门就呼呼大睡了，可是因为倚杖听江声，才听到了自己心里面内在的自己的声音出来了，自己跟自己对话，原来我从来没有做过自己，那我能够把这些 忙碌的东西忘掉吗？夜阑风静古文凭啊，说夜已经很晚了，然后风也很安静，好像人生已经经过波浪波涛之后恢复到一种平静了。那小舟从此逝，江海寄余生，也许我可以划着小船就从此消逝，就江海寄余生。好，大家最熟悉的句子，大江东去浪淘尽，我这边有一些红字是让大家知道有不同的版本，因为其实宋朝的填词是歌词，
歌词在每一个歌手唱的时候，其实有时候偶然会有一两个字不太一样。比如说最明显是强弩，我在台湾读书的时候，教科书上都是强弩，就是很厉害的敌人。可是很多的版本是强弩，是说因为三国赤壁火烧战船，所以是那些船上的墙跟弩被烧成了灰飞烟灭，所以是两个不同的版本。我其实比较喜欢红字的版本，因为声音都一样，在唱歌的时候歌手可能会有不同的方式。那在台湾因为那个时候是一个什么反攻抗俄时代，所以一定要强弩，这样那就把敌人打败了。可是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觉得强弩那个船的灰飞烟灭，其实那个画面更漂亮啊，就是一个没有输赢，战争里其实没有输赢，只是让你感觉到一种荒凉啊。强弩灰飞烟灭，故国神游，多情应笑我，早生华发。你看到句子可以简单到这个样子，人生如梦，或者人生人间如梦，你不觉得这个句子我们每天都在讲吗？有时候在什么旺角吃饭，吃饭说哎呀人生如梦，可是你没有想到那是苏东坡的句子，就是他敢用这么简单的句子，就生活里平凡到简直不像创作的句子，可是讲出了真话。一尊还酹江月，有一次一个法国回来的艺术家在台北的忠孝东路最热闹的地方等红灯，忽然就说，就念这首诗，然后说哎，你会不会觉得几千年这个民族的文化少了这首诗，少了好多东西。我忽然觉得他的问话很奇怪，可是我真的觉得他说对了，就是一个文化最动人的东西可能就是一首歌，而那首歌会让千年来的人一直在传唱，一直传唱这首歌。好，下面我们讲完他的背景，我们再讲黄州诗帖，就是他在黄州这四年当中唯一留下来的真迹，书法的真迹的东西。然后这个卷子在台北的故宫非常的有名，所以乾隆皇帝只要有名的东西上面一定要写字，叫雪堂余韵。因为苏东坡后来在东坡这里盖了他的一个房子，然后盖了一个书房，盖好的那一天刚好下大雪，所以他就把那个书房的名字叫雪堂。所以乾隆皇帝意思说那个书房里留下来的唯一的最好的真迹就雪堂余韵，所以他就提了这个叫做银首的部分。这个卷子被烧过，所以大家看到这边有火焰，它是卷起来的一个卷子，本来在圆明园，八国联军烧圆明园的时候它被烧过，后来就流出了宫，然后又到了卖到了日本。1921年日本关东东京大地震，然后有一个菊池新堂家里就收藏被烧，所以又烧了一次，然后菊池新堂冲进去冒 死掉的危险抢出这个卷子，然后现在他进了台北故宫。所以等一下我们会看到这个卷子有他的一个很奇怪的故事，就是后面的人那个日本人菊池新堂说好像有神在呵护，他说他都没有想到他关东大地震家里失火，最后这个卷子竟然安然无恙。那我在年轻时候看到这个卷子，我也觉得简直要何时敬拜，就是他竟然安然无恙。好，这乾隆御笔的印。乾隆爱盖章的故事大家可以看到一直盖这样，因为他 我觉得大家也要同情他，因为他活到很老，然后他又做了太上皇帝，所以他70岁有古稀天子，80岁有八字毛念之宝，不做皇帝有太上皇帝之宝，所以其实跟他在位时间60年有关，跟他后来还做了太上皇帝有关，所以有时候我也蛮同情他，就一直盖盖盖盖了很多章。所以你看完这些章才看到自我来黄州已过三寒食，才是苏东坡的字出来。好，我读下给大家听。自我来黄州已过三寒食，没有什么不懂，自从我下放到黄州匆匆已经过了3年了，3个寒食节了。那年年每一年到这个时候玉袭春，因为寒食在清明前后，所以等于春天要过完，年年玉袭春，春去不容袭。
今年又苦雨，今年特别爱下雨，两个月秋萧瑟，春天不像春天，像秋天，非常萧条。他在生病，卧闻海棠花，那爬在床上，卧在床上，卧病，看到海棠花在掉下来，那海棠花有白的有红的，就被那个泥土污染，泥污胭脂血，红的像胭脂，白的像血，暗中偷覆去，夜半真有力。这是用庄子的典故，庄子说世界上最大的小偷不是那个偷你财宝钱财的人，是时间。他说时间在你睡觉八个小时，你就一直时间被偷走，庄子的比喻。所以苏轼非常喜欢庄子，他觉得他的生命好像匆匆就过完了，好像被那个一个 神奇的小偷把他的生命时间全部偷走。何书病少年，写错了一个字，那好像觉得自己还是一个少年人，怎么病起头已白，生了一场大病以后起来的时候头发都白了。大家知道讲的病不是生病的病，是坐牢，他讲的是坐牢那件事。 那个之后整个头发都白了，因为被吓白了。这是他当时手稿写出来，所以他是一个书法。最奇怪是两次失火都烧到该烧的地方，然后就不继续往里面烧。每次看到这里其实有点惊心动魄，因为再烧进去就烧到字了。他有两首诗，这是第一首，大家看一下他的字。其实我常常跟朋友说，我二十几岁在故宫上课，我的老师拿出来给我看《寒食帖》的时候，我觉得还好啊，为什么是天下行书第三？那这个字好像有点笨笨的、拙拙的那种感觉，我也不觉得特别特别的美。那等一下你会看到宋朝有四个大书法家，苏黄米蔡，排第一名是苏轼，第二名黄山谷。那等一下你会看到黄山谷的字，我觉得黄山谷的字比第一名好看，好潇洒，好挺拔。可是不知道为什么第二名一直说前面那个比他更好，所以你知道有点像武侠小说，那个武功最高那个人其实你不知道他厉害在哪里，是第二名告诉你他厉害在哪里。我想因为你太年轻，太年轻。后来我读到一些资料，我觉得很有趣，比如说黄山谷写字是悬腕，中锋挺立，所以很潇洒，放得开。苏轼写字是手靠在桌子上，你知道我们小时候那样写字会被爸爸打的，就是为什么 不悬腕？因为悬腕字才会挺拔。那苏轼就这样靠在那边，然后黄山谷就说：“哎，你写字怎么这样写？这样靠在那边歪歪倒倒的写，就是如果你手靠在桌子上，你的毛笔往左去的线条会很短，拉不过去。”然后他就笑说：“哦，我这个叫做石压蛤蟆体，就是石头把癞蛤蟆压死的一种风格。你知道那个体就是风格，我们叫瘦金体，什么颜真卿体。他说我叫石压蛤蟆体。”我觉得苏东坡有一个东西是很了不起，就是他学会在嘲笑自己跟调侃自己。那美的字都让你们写吧，我来写丑的字。他常常跟别人说我最喜欢石头，因为石头很丑，就是不断在地质变化里被打击的那个石头的扭曲是他 最喜欢。他觉得 够丑、够拙、够承担各种的压力跟折磨。那我想苏轼的美学变成一个非常奇特的美学，所以我也希望大家用这样的角度去看他写的一些字，比如说玉、席，他的毛笔常常用到笔根压下去，然后变化非常非常的大。所以我把某些字放大让大家看局部，然后大家感觉到比如说卧闻海棠花的闻，这里面是一个耳朵，新闻的闻那个字，可是你看他写的方法写到最后就有点软软软这样下来，就是你会觉得他很奇特，他跟书法里面强调的那种挺拔跟中锋其实不太一样。那也就是说我们说美如果是回来做自己，就是很随意了，随遇而安跟随意的任性的那种表达，自在的那个表达的感觉。那甚至海棠花的海这个字到这个地方出现这样的墨块，
大概我都不敢说这是我的好的书法，因为我们总要写到结构非常非常漂亮。可是苏轼已经完全，我们刚讲豁达，就是他完全自在，他觉得书跟吟都是我生命的一部分，他觉得美跟丑也都是我生命里的一部分，所以人生的飞扬跟困顿都能够在书法的线条里表达。飞扬是非常漂亮的线，困顿是非常顿挫的线，在他的书法里一直交错出现。那么因此别的书法家很少有他这么大的一种变化的这种感觉。好，我最喜欢这两个字，大家记得吗？它是前面一个句子结尾是花，卧文海棠花，最后一个字是花，下面一个句子的开头第一个字是泥土的泥，泥污胭脂雪。花是美丽，花是青春，花是一种优越，那泥是什么？是肮脏，是卑微。可是他写这两个字的时候用牵丝把它牵在一起，就对苏东坡来讲，经过黄州的功课做完之后，他发现美跟丑是可以纠缠在一起的。那对于世俗里面讲的丑他也不排斥了，他觉得生命本来就有那个部分，在监牢里怎么会好看？那种被疲劳审问、被打击、被陷害的状况，那个生命不会是好看的，或者下雨淋得狼狈的样子也不是好看，可他觉得那也是我生命的一部分。他开始接纳了一个别人可能不能接纳的一个丑的现象，然后把它牵丝牵在一起。所以花泥，你再看那个火刚好烧到这边就不动了，我觉得真是有神物呵护。好，第二首春江玉露户。春天的江水因为一直下雨涨潮，好像要进到房间来，雨势来不已，天一直在下雨，写错字了就点掉，所以写错字他就点四点告诉你这是一个错字。所以大家注意一下，天下行书第三，因为里面很多错字，天下行书第二纪实文稿更多错字，那中国的行书第一第二第三都是手稿，手稿本身是信笔写来，不是为了给别人看，是自己写诗的手稿，所以他手稿的意义非常非常的强。小屋如渔舟，我小小的屋子像渔船一样，蒙蒙水云里，整个被水跟云包围，空袍煮寒菜，因为 寒食节不能够用厨房刨厨，所以厨房是空的，然后吃冷的沙拉这样，然后破灶烧尸尾，那个破破烂烂的一个炉灶烧着，因为下雨下了太久湿的炉尾跟柴火，哪知是寒食，但见屋闲置。其实我过日子已经过到三年，我都不知道今天是几月几日了，我根本不知道是寒食节，但见可是看到乌鸦嘴巴里衔着纸灰飞过去，他才知道是寒食。我不知道大家了不了解这个画面，因为寒食节在清明前后，清明节要去祭扫坟墓，会烧纸钱，那烧剩的纸钱乌鸦就会咬那个纸飞过去，他才知道，原来已经到了寒食节。好像鲁迅的小说，有没有看一下鲁迅的有一个小说叫药，结尾就讲乌鸦跟纸灰，就是两个妈妈为孩子的坟墓去烧纸钱的时候那个画面。所以苏轼的很多诗句是非常非常电影画面的感觉啊，但见屋闲纸，君门深九重，说我要去见皇帝，可是也见不到皇帝，因为你是一个政治犯，所以一层一层的门我无法见到皇帝，坟墓在万里，那自己想要祭扫父母的坟墓可是在四川，那他现在在黄州也很远，没有办法祭扫，也泥枯途穷。那古代有一个人像神经病一样的叫阮籍，每天早上找一条路走，走到没有路走就坐下来大哭，穷途而哭。那他觉得我也很想学他穷途而哭，就走到人生最绝望的路上坐下来大哭一场，可是死灰吹不起，我的心境已经变成死灰，连哭好像都哭不出来了。所以你看他在第三年写的寒食帖，
里面其实在讲他一种很荒凉的某一种心境的感觉。那这是诗句，可是我希望大家看一下书法，就是了解一下什么叫做石压蛤蟆体，那个笔怎么样揉啊，食物的食，那个线条怎么样揉，然后没有笔锋，没有尖锐的锋芒毕露的东西。我们一个字一个字放大给大家看一下，枯图穷啊，你单独把枯放大，你会觉得真的蛮奇怪。有时候我们觉得，哎，是不是我的书法还比他好？因为我们要漂亮。那苏轼有一个东西，你必须看到，这个时候他没有任何美的坚持的时候，我觉得美的放弃可能是比美的坚持还要难做到的。就是回来做自己，一个真实的自己的时候，把所有的形式美全部放弃掉，那他才敢写出这样的线条的感觉出来。你看到这个很明显是因为手靠在桌子上，往左边过不去了，所以那个线条拉不长。等一下你跟黄山谷一比就会更明显，可是它有尖锐的笔锋。好，注意一下，但见巫咸纸的纸，它写成这样的一个字，下面的毛巾的巾，这一笔完全用笔锋像刀子一样的杀下来，底下就是一个军这个字。我觉得他心里面好多的纠结，因为后来他去富春江，他就写到君臣一梦，说什么叫君，什么叫皇帝，什么叫臣子，君臣一梦，古今虚名。所以那个皇帝跟你的关系根本就是一个梦幻泡影的关系啊。所以你可以看到他在写字的过程用到很多笔锋的尖锐的部分，也用到很多笔根的部分。破造，好，大家特别看到这两个字里全部用到的是我们认为可能会把它归在败笔。我们写毛笔字有时候我们觉得，哎，这笔不好叫败笔。我们小时候在台湾写字，老师常常会画圈就好的笔，打叉就坏的笔，就很多败笔。苏东坡是非常敢用败笔的，就是我们刚刚提到说他会觉得人生里面本来就有失败，而失败如果你接纳了它成为人生的一部分，我觉得那个境界简直是惊人的。就是我接纳所有别人觉得不美跟失败的部分，我把它接纳变成我生命的部分。就是我们刚刚讲到他的定风波临江仙，其实在讲这个东西，一个破破烂烂的炉灶怎么样用笔写出笨笨拙拙的感觉。所以大概在中国美学里，拙这个字是比巧这个字难的，拙这个字是放弃了巧，所有学来的技巧都不再卖弄了才叫做拙。所以我们叫笨拙笨拙，可它又不是笨啊，拙是我有巧的能力，可是我不卖弄巧的部分。死灰吹不起，等一下放大那个灰的部分给大家看。书法好奇怪，书法最美的时候你觉得像一个人的脸的表情，就看着看着忽然觉得好像苏东坡在跟你面对面，然后让你看到。我现在学生常常传简讯给我说，不是文字就一个图，就贴图这样。然后中国的汉字书法非常像贴图，就是你忽然看到表情了，就你可以看到他在用笔的时候里面全部是顿挫，这一笔拉下来的时候中间有多少的破损的东西，就像刀一样这样在石头上刻过去啊，你不放大看不太出来。就是那个灰那个字里面所有的变成火焰燃烧 passion 过了以后的那种凉冷的感觉，寒冷的那个感觉就凝结在一个灰这个字里面出现。好，前面是苏轼的字，后面是第二名黄山谷的字。那乾隆皇帝一定会把自己夹在中间，就是他知道以后人家要看苏轼也要看黄山谷，因为一个第一名第二名，所以他放在这边你非看不可。所以这个人其实蛮可爱，我就觉得乾隆皇帝是一个很爱热闹的人，他很怕被忘掉，所以他盖章也好写诗也好都是在你非看到不可的那种地方。我放大一下看，他说东坡的书法豪荡秀逸，
为颜阳以后第一人，颜真卿杨凝式以后第一人，就非常非常的夸赞。然后他讲了一句话，我们看到是在读书万卷始通神，好，看这一句好了，无益于家乃家。其实这是很多人都在讲苏东坡的字，就是说我不在意好，结果是最好的，就是美是回来做自己的，意思说我完全自在了以后，它一定构成一个美的条件。无益于家乃家，这是中国美学里面非常特殊的一种讲法，就是说我们大概在学习的过程一直在学别人，可是有一天真的回来做自己以后，他就轻松了，有点像傅园慧吧，就是洪荒之力，我就是我自己，然后你简直不知道怎么办，因为他别人都很少那样子大辣辣的，可是他就是大辣辣的，可是那个时候你觉得哎，他好棒哦，这样，因为好羡慕说哎，他怎么可以这么自在。好，注意无益于家乃家，他要讲的是这个东西。好，有没有发现这个第二名真漂亮，所以我第一次在故宫上课的时候一打开我就看后面，我说哇真漂亮这个黄山谷，因为黄山谷说他写字是悬腕中锋，然后背指皆乏，他写完以后手肩膀跟手背都累到快死掉，那苏东坡在旁边就哈哈笑说你干嘛那么累、啊、你写字不能所以我觉得那两个人是武侠小说的两个人，一个人就在那边学所有的功夫，另外一个人简直是神龙见首不见尾，可是我觉得这两个人是好朋友最有趣。然后苏东坡每次下放，黄山谷也下放，就是他是苏党第二名，就因为他太喜欢苏东坡了，然后政治上每次被打压的时候他也连被牵连。可是我真的觉得大家可以看到，你年轻的时候一定觉得黄山谷真漂亮，因为那个线条放大的好看。他就赞美苏东坡他的好朋友东坡此诗，这个诗像李白一样，这是最高的赞美，有恐太白有味到处，我觉得比李白还好。我想这里面是说李白有豪放，那可是李白可能少掉一种苏东坡的平常性。然后接着谈书法，此书兼具颜鲁公、颜真卿、杨少师、杨凝式、李希台、李建中笔意，就三个大家，是使东坡复为之。我想东坡再写一次复，就再写一次未必及此，大概也写不了这么好。这个就是说性之所至，就神来之笔，你再写你不会写到这么好，就是因为刚好天时地利人和写出了生命里最好的东西。好，他日以后东坡或见此书，看到我在后面还敢写这一段，应笑我，注意应笑我是苏东坡的句子，应笑我于无佛处称尊，说好我是老大，我不在了你这个老二就 出来卖弄了。 好谦卑的话，就是我永远就是做老二，因为我觉得我在苏轼的面前永远不如他，因为我这么在意好不好看，要别人赞美，可是苏轼根本不在意了。好，所以你可以看到这是第一名跟第二名的差别，就是那个第一名的好跟厉害往往是一般人看不出来的，因为他其实就是更真实的回来做自己了。好，大家看一下颜真卿那个黄山谷的字，我想放大一下你更看到那个漂亮，你看这个道这个字多漂亮，就拉线条可以拉到这么长，苏轼的字拉不到这么长，因为 他手不肯提起来。然后 你看到那个火焰烧到这里真是惊心动魄、就烧到这里就停了，可是那个道就是一笔 从右往左下来这一笔再转上去，转了一个圈到一点以后这一笔拉下来，有没有觉得完全像舞蹈、那种漂亮。可是我们很容易讲第二名的漂亮，有时候第一名漂亮你不太容易讲，因为它简直是浑然天成，就是你不知道为什么这么好看，就是没有一点刻意的东西，可它就是漂亮了，一个字的漂亮。我记得我二十几岁的时候一直在看这个字，然后我根本没有看寒食帖，然后我的老师就跟我说以后你就知道了，真的就是到
自己经历人生更多的事，你回头去看韩式，你也知道它多么动人。好，无佛处称尊。黄山谷写到这两个字的时候好漂亮，就是忽然随意了，然后他音效文的三个字出来的时候也非常非常的漂亮。成佛，你看到他多么刻意，他这一点点留白他都要留住，就那里面有一种透光的美。可是苏轼常常不管，记不记得刚苏轼写海的时候简直一块墨团，可是黄山谷的字就是说他留白一定是留白，即使这么小的留白他都，你看这两个小小的留白就是黄山谷，就是绝对工整，绝对刻意做到那个字的留白像透光一样透出来。所以你年轻真的会很容易发现它的美，可苏轼他不太在意这个东西。好，这两个字真漂亮，他真觉得苏东坡会笑他，因为苏东坡老在旁边哈哈大笑，就你干嘛那么累，让他就写出飞白了，写出那个字最漂亮的飞白的感觉，那个毛笔已经没有墨继续拉出来的那种好像有笑声在里面的感觉。好，然后时代过去，宋朝过完，元朝过完，到了明朝，董其昌看到这个作品说这是苏东坡最好的字，然后接下来就被卖到日本，日本菊池新堂收藏了这一个卷子，然后找了一个汉学家内藤虎帮他讲到一件事情，就是当时大地震啊，关东地震，看到这四个字吗？关东地震，都下就东京都毁于火者16期，十分的60-70%的房子都烧掉。那菊池这个收藏家菊池新堂他也碰到了这个灾难，那先世以来所有的收藏荡然一空，全部被烧光了。那菊池新堂公犯万死取此卷，到最后他就冲进 火焰当中不要命，抢出两件东西，一个韩式帖，一个肖像卷。这两件东西我都看到，肖像卷还在日本，我去年在上野美术馆看到。那看到你真的就是何时敬拜，就是说有人是用生命去抢出这个卷子，所以那个文化会让人不要命，文化的美动人的故事会让人觉得不要命要去抢这个东西。所以我很尊敬这个人菊池新堂，一个日本人，可是没有他韩式帖也就毁了，他到最后自己大概也不知道为什么连命都不要，冲进 火窟就救出了这个东西。那么不是在日本吗？怎么又到了台北呢？所以我们再看一个罢韦，民国纪元48年元旦，王世杰，就是1949年以后到台湾的南港中央研究院的第一任院长。那那个时候的官场的人都是读书的，所以他知道韩式帖卖到日本没有多久，而且他知道1921年有日本收藏家为了这个卷子冲进火场救出这个东西，所以这个东西还在日本。那1945年以后中日战争结束，那个时候是中国最可以跟日本要东西的时候，所以他是受降团里面的一个成员，所以他就努力的，好像他也不知道说中国战胜日本战败这件事对大部分人来讲这么重要，他就到处去打听说韩式帖在哪里。那所以大家可以看到他在这里战事普捷，就战争刚刚打完刚刚结束，余烛有人，我就拜托朋友踪迹得知，讲得非常的暧昧，到底怎么得到的，是要来的还是买来的骗来的，就是我到处找这个东西，最后得到了，乃购回中土，大概花了一点钱购回中土，并寄于此。所以我民国48年就是1959年，我在这里写这几个字，后之人，后之人以后的人就是我们，当必一家珍护也，要好好守住这个东西。所以王世杰去世以后，这个东西就捐给了台北的故宫，成为台北的收藏。所以我很希望跟大家讲的不只是苏东坡，不只是韩式帖，是说文化有一个传承，文化有一个一代一代的传承。
那那一代的王世杰在几十年前写这几句话，是说以后的人希望你们可以好好守住这个东西。可是我们不知道，我们觉得繁华文明都未必是人一定可以 守住的。可是总是每次读韩世帖看到后面这几句的时候，我觉得有一个很动人很动人的力量。所以今天也把这个最后的霸位，民国48年的这个霸位，拿来给所有中大的朋友做一个我们彼此的勉励，就是我们真的就是后之人。那我们怎么样对于一个文明里面曾经有过的一个动人的创作，好好的去守护它，也珍惜它，也守护它。好，再一次谢谢所有的朋友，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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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让我们感谢蒋勋老师的精彩演讲。现在有请协理副校长及学生辅导长吴基培教授上台，为我们致送纪念品。谢谢，谢谢，不敢当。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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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这份纪念品也很有意思。它是一个屏风摆设，由沈祖尧校长书写中大校训，再融合了中大的自然风景，非常具有中大特色。谢谢，我要谢谢我的好朋友林青霞今天在这里参加这个节目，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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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好，好，今天的讲座已完满结束。入口接待处有蒋勋老师的书籍，特别推荐今天的讲座主题书《苍凉的独白书写韩石帖》，希望明年的博群大讲堂再见到大家，谢谢。